29日，曾国城、林美秀、唐崇盛、银生一起出席的舞台剧记者会，竟然也发生呼巴掌事件。威尔史密斯的惊天一掌超痛重现，完全吓到大家。哎，干嘛？哇！这应该算是我们记者会史上的头一周。那个纯粹是表演，因为昨天刚好那个上热搜嘛，然后那个新闻我们也觉得蛮不可思议的。但事实上，我们是对于不管言语的霸凌，好，或是暴力，肢体的暴力，我们都不支持了。对，我会笑笑的站起来讲说，这是最后一次。你不能说一次犯错你就羞辱人家。哎，但据侧面了解，路透社指出，他跟那个喜剧演员很像，已经有嫌隙了，早就有，而且常常拿他老婆拿他这状态开玩笑，所以他觉得他的玩笑应该点到为止。估计过程中应该已经不爽了啦，所以昨天应该也是冰山一角。老婆被拍到什么？跟儿子教练劈腿，误会，这最后一次喽，已经结案喽。真的不要惹陈哥生气耶。